大家好，这节课我们进行 Wallet 的 Magic Order 的学习。之前我们已经介绍了 Wallet 的 Magic Request 的，那个已经相当好用了。但是 Wallet 在网购请求方面能做到的远不止这些， Magic Order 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Magic Order 也可以用于加载网络上的图片，并且它的内部也是使用 Image Request 来实现的。不过它相比于 Image Request 更加高效，因为它不仅可以帮我们进行对图片缓存进行处理，还可以过滤掉重复的链接，避免重复发送请求。好，接下来我们就对 Magic Order 的使用进行一下学习。好，首先我们先看一下 Image Order 的源码，了解一下它的构造方法。Image Order， 我们可以看到它没有继承任何类，也没有实现任何接口，与我们之前学的 Image Request 的有一些很大的区别。我们看一下它的构造函数。可以看到，它需要两个参数，一个是 request queue， 即请求队列，一个是 image catch。image catch 是一个接口，里边有两个方法。好，我们知道了它怎么构成的之后，就可以来取到它。首先，我们同样需要建一个请求队列 request queue。wallet 点 new request queue 传入 list 上下文，接着我们 new 一个 image order， 等于 new image order， 里边需要传入两个参数，第一个是 request queue， 第二个需要我们 new 一个 image catch。它这里实现了它接口的两个方法，一个是 get bitmap， 一个是 put bitmap。接下来我们需要一个 image listener， 对 image order 进行一个监听。image listener。它是通过 image order 的 get image listener 方法得到的。可以看到这里边需要传入三个参数，一个是 image view 即 image view 的控件，一个是 int 型的 default image， 一个是 int 型的 error image。从它的名字可以看出来，一个是应该是默认的图片的 ID， 一个是错误的图片的 ID。我们先在它的 XML 文件里边建一个 image view， image view warp content， 给它生成一个 ID。image， 我们给它设置一个默认的图片，就设置它为 SA Anchor 这个默认的图片。你可以看到这里边已经显示出来了。接着我们在 main activity 里边找到这个空间。image view。等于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点 image， 然后对它进行一个类型转换。
然后我们把这个 image view 放入第一个参数。这里是一个默认的图片 ID。啊，对呀。我们同样传入这个 SAVENTURE。这个也是。好，这样我们的 image listener 就构建完成了。最后，我们需要调用 image listener，需要调用 image loader 的 get 方法来加载图片。点 get，可以看到它有好几种方式，有一个两个参数的，可以传入一个 string 的 URL 和一个 image listener。还有一个四个参数的，可以传多个两个 int 型参数，一个是 max width，一个是 max height，即它们的最大宽和最大高。你可以在这里设置图片的大小。我们先不对图片进行设置，我们以这个图片为例，我们先看一下图片是个什么图片。好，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安卓的小图标，小机器人。然后我们把这个地址写在第一个参数里。第二个参数是 image listener，把 listener 放进来。好，这样我们 image order 就构建完成了。接下来我们运行一下。好，可以看到这个 image view 已经加载出了这个地址的图片。好，虽然我们现在已经掌握了 image loader 的用法，但是我们的优点，image loader 的优点却并没有体现出来，因为我们刚才新建的一个 image cache 是一个空的，这里边什么也没有做，只是建了一个空的而已。如果我们想要写一个非常性能非常好的 image cache 的话，就需要用到安卓提供的 LRU 算法。借助安卓提供的 LRU 功能，可以让我们实现一个新的 image cache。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我们新建一个类，就叫它 bitmap cache。它继承了，它实现了 image cache 接口。需要实现两个接口的方法，一个是 get bitmap，一个是 put bitmap。接下来我们写一个构造方法，public。bitmap cache，好，接下来我们先定义一个 LRU cache private LRU cache，可以看到它里边需要传入，可以指定两个类型，即 k value 型。一个 string。一个 bitmap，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LRU cached 的，
这是它的构造函数，可以看到它需要传入一个 int 型，叫 maxSize 的，即最大值。所以，我们在这里先定义一个 int 型的数值 maxSize。我们给它定义为10兆大小，1024乘以1024。接着我们又一个 LRU catch。等于 new LRU catch，这里传入两个类型，传入 maxSize，接着我们复写一下 LRU catch 里边的 sizeof 方法。返回 bitmap 的大小，value 点 get robots 乘以 value 点 get height，接着在它 get bitmap 里边返回 bitmap catch 点 get 传入 URL，在 put bitmap 里边把大小给它加进去，put URL bitmap。好，这样我们自定义的 bitmap catch 就完成了。接着我们在 main activity 里边把它替换成为我们自己写的这个，然后把这段代码删掉。new bitmap catch。好，接下来我们运行一下。好，可以看到图片同样加载，证明我们书写成功。可能一个图片你看起来没有太大区别，但图片一多就区别就很明显了。好，这样我们 image 开始接口使用就讲到这里。最后我们进行一个小结。想使用 image order 大致分为四步：第一步，创建一个 image request 对象，然后创建一个 image order。最后使用 ImageOrder 获取一个 ImageListener 对象，最后调用 ImageOrder 的 get 方法，即可以加载网络图片。好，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